哦，真的太糟糕，跟踪又被发现了，你居然对我笑，电流直击我的脑，整个世界都能听见我的心跳，我想都没想转身我就跑。一根雪糕对人类幼崽的诱惑。当然要拍照记录啊，他又不是永远这么无忧无虑。天冷了，非要穿下楼。这小短腿跑的，发现了人多的地方。嘿，啥玩意？我笑死了。Aussie, Aussie, Aussie care. Come on, baby, come with me. 瓜冬瓜哈密瓜，不爱我你是傻瓜。故事的开头极具温柔，但结局配不上整个开头啊！确实啊，人生若只如初见。